我想当个道士可以吗？这是我们粉丝提问的，当然不止一个粉丝问过这个问题啊，至少有两三个啊问过这个问题，并且在留言里边好像也是有人问过这个问题的。在这里呢，我先澄清一点啊，我不是个道士，大家不要叫我道长啊，这是不对的。或者说呢，我暂时不是个道士啊，确实我有计划是想找个机会然后去当个道士的，或者说皈依道教。为什么说我要找个机会呢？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想法啊，我是不想或者说不屑于单纯的去当个神棍啊。那么话又说回来了，那么你当个道士可以吗？完全没有问题啊，因为国家规定了每个人都有信仰自由的权利啊，只要道观肯收留你呢，你都是可以当道士的。那么当道士呢，一共分两种啊，一种呢是就是跑到那个道观里面去，或者跑到深山里面去修行，还有一种呢就是在家里啊，这个平时呢不影响正常的生活啊，但是我是一个有信仰的人啊，可能会是这样啊。首先来说第一种啊，你要去做第一种的话啊，你到深山里面去啊，或者到道观里面去。我发现这个一个问题啊，你们问我的人年龄普遍都比较小啊，其实我是不建议你们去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责任和义务，这么多年上了这么多年学啊，又学了这么多知识啊，你没有去回报国家，没有去回报社会，甚至没有去回报父母，然后去当一名道士，这本身是不合实际的。那么很多人就会选择第二种啊，在家里，然后只是我有信仰。这种呢，我也建议你慎重选择啊，慎重选择。其实就两个问题，在这方面大家要理智一些。第一，你为什么要皈依道教？第二一个呢，你想从道教里面获得什么？相信这个很多人的问题是这样的啊，说我生活太难了，我希望得到神灵的庇护，对吧？是有这么一个答案吗？啊，如果你也这么想的话，我建议你不要这么做了。当个道士呢，实际上是还是蛮花钱的。因为你除了日常的开销以外呢，还要去买很多的其他的东西啊，包括工具也好，包括法器也好啊，这些个朱砂什么都不便宜，你日常的生活开销一分钱省不了，还要多了这么一门开销。这个今年有句话说的很好嘛，说这个世人慌慌张张只为碎银几两啊，偏偏又是这碎银几两能解世间万种慌张，这个词儿非常火，也是一个社会的缩影，确实如此。大家其实都是碎银上过不去，不管是你还是我都是一样的。如果来问我这个问题，我为什么要皈依道教？因为我现在学的东西和这个道教呢，它系出同源，另外呢它相同相通啊。如果我想从道教里边获得什么，我是想通过道教啊去学习我的东西，做一些我以前做不到的事情也好，或者说是更加的精进我后面的学习也好啊，这个突破以后的瓶颈也好啊，这些要通过道教去完成，可能会需要这些事情。当然了，我不加入道教也没关系，我自己研究就行了呗，都是一样的，这个跟道教不道教没关系啊。所以大家要加入宗教之前呢，我不是劝大家不要加入，而是要理智一些，这个东西是一辈子的事儿啊，你加进去了 你以后就是一个道士啊，你不能再离开了啊！你后来又说我不信了啊，那肯定不行啊，是吧？这个里面太有规矩啊！我也发现好多粉丝他不讲规矩，该做什么事不该做什么事啊！大家心里一定要有杆秤啊！如果你觉得啊，我就是想这个做一些这个宗教性的事情，我给你个建议啊，你去道观或者寺庙呢，平时没事多去转悠转悠。啊，也许会有什么老道士之类的啊，跟你去聊个天啊之类的，你认识他们，慢慢的啊，你再做出决定，不要是太着急，就是去马定了我要干这件事儿啊，不要一开始就把路走到头。如果呢，你想干一些宗教有关的事情啊，我建议啊，你先去道观、去寺庙里边经常的转一转，啊，你有时间的话，你可以去玩一玩。我一个朋友呢，在寺庙里边供香油啊，他给自己供的那个什么。我不太搞这东西啊，我不是很清楚啊，供香油，但是这个玩意儿很便宜，并不是很贵，它一个月才几百块钱，好像才三四百块钱的样子啊，三四百块钱我要是说一个月的话无所谓啊，那你他觉得心里高兴，心里开心，心里有个寄托，我觉得有这种信仰性的东西是蛮好的，他未必要出去当个和尚呀。包括大家也可以这个样子啊，不是说尽量不要找外面这些啊，就是不在道观，不在寺庙，这些都是扯淡的啊，我就跟大家说就行了，不要在外面找，一定要去里面找。这个人只要在那里面呢，啊，通常情况下他还差不多，啊，在外面这些，你难辨真假，啊。前两天有个小粉丝啊给我发微信说他要筑基，我能说什么呀？我说他要筑基，哎呀，
我说你在哪儿学的？在 B 站学的。我不是说 B 站这地儿不好啊，这个可能人家是有一些东西可以传授给你，但是这个东西你自己在家修炼，你能修炼出个啥？对吧？所以说大家在这方面还是要稍微冷静一些，不要着急啊，不要着急。其他我就没什么想说的了啊，主要是这个问题。说实话，你在网上这个修炼也好啊，筑基也好啊，这个学点知识我认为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如果你去在网上修炼筑基的话，我觉得是不靠谱的，跟之前我这个视频里边那出马仙没什么太多区别。你们要是没听过那个出马仙的故事，你们可以去我主页找一找啊，很有意思那事儿。这事儿我记了好多年啊，现在呢碰见你们这种要在网上筑基的，我觉得这事儿不靠谱。如果你真的想搞宗教性的东西，可以去道观啊或寺庙啊去转一转，不要在外面找啊，网上的都不靠谱，网上的都不靠谱。这个拖更好多久好久了啊，这个好，这个粉丝这个就看出来好像有人都取更了啊，取关了啊，这个我也非常内疚啊，这个没有给大家一直跟上更新。这个这段时间呢，我确实在写书啊，真的是写书啊，真的是在写书。这一次是真的在写书啊，而且开了一个头不错的头，然后一直在往后边写。这个一定把这块跟上啊，正好这几天电脑又出毛病了，这个来回捯饬捯饬捯饬好长时间。然后六爻和这个奇门遁甲呢，这个我也会跟上，把它更一更啊，我又会更一更。这个其实奇门遁甲讲到这儿呢已经差不多了啊，剩下的内容啊大家自己能看了啊，因为很多东西它是你主要就是前面那些你看不懂啊，这些不懂的东西我都给你讲了，而且这个六爻呢也是比较难的部分我也给你讲了，基本上大家看完这个内容啊都可以进行自学了啊，就是你已经开了一个好头，这个帮你呢指明了方向啊，你到书后面书不至于看不懂啊，就这个意思。